哎，大家好，很高兴今天可以在这里给大家做这样一个分享啊。这次分享的话，我们主要会聊一下这个 Apache Pulsar 会在我们这个腾讯云上面的这一些实践的一些经验。我先做一个自我的一个介绍吧。我叫林林，然后是 Apache Pulsar 的这样一个 Commiter 啊，是 PMC 成员。然后我这边在9月份会有一本新书啊，会出版，叫《深入解析 Apache Pulsar》。如果对 Pulsar 这一块有兴趣的同学的话，到时候可以买来看一下，应该也算是国内第一本就是对 Pulsar 解析的一本书了。然后我的这个主题的话，其实在之前很多个 track 上面其实都已经有讲过。但虽然题目一样，但每次的这个讲的这个内容其实是不一样的。就我第一次的那个Pulsar Summit 上面做的这一个分享的话呢，主要是讲这个 Pulsar 在这个腾讯云上面这样一个高可用是怎么做的啊，例如一些异地多活呀，这样一些容灾相关的这样一些能力。然后第二次的话是在深圳的一次 Meetup 上面去做了这样一个分享，然后当时主要分享的是这个Pulsar 在这个腾讯云上面一些稳定性的一些建设，是吧？例如一些OOM 呀，或者一些 crash 啊等等这些事情的一些原因的一个分析，然后还有后续一个应对策略还有一个演进的这样一个计划等等。然后这一次的话呢，我也会讲这个 Pulsar 相关在我们云上的这样一些实践，但是主要会聚焦在一个自动的一个扩缩容跟这个资源的一个利用率。讲到这一个自动扩缩容跟这个资源利用率的话呢，就肯定就离不开这样一个部署的一个形态了，是吧？我们部署形态的话，通常会有下面这么几种，一种是独占式，就是有一个客户过来，是吧？我就给他搬几台物理机或者虚拟机，是吧？然后在上面给他搭一个机群，然后给这个团队去用，这样的一个方式的话，其实管理起来很简单，是吧？就资源隔离非常非常好，因为它都是直接都是机器级别的这样一个隔离嘛，是吧？然后如果某一个客户他的这个资源不够了，那我就可以单独给他去做这样一个单独的一个升级，是吧？但这个劣势也非常的一个明显，就它这个资源利用率很低，然后总体这个成本会很高，就因为有一些团队他可能跟业务也会有关系，他的这个流量的这样一个洪峰可能是某一个时间段，是吧？可能是晚上，也可能是早上或者什么样的一个时间段，过了这个时间段之后，它总体的这样一个流量其实是非常非常低的。那这段时间的话，我们如果不能把这个机器资源充分的利用起来的话，其实就全部就浪费在这里了，是吧？所以我们就会过渡到就是第二种这种方式，就是共享式的这种部署方式。这种的话通常就是我部署一个大的一个集群，然后不同的用户以这个租户为单位，然后接入到这个集群里面来，大家都是共享统一块的这样一个资源，是吧？那你这块资源 CPU 跟内存你不用的时候，就我这边我就可以来用，是吧？就总体的这个资源利用率它就提高了，这个成本肯定会去降，但是也会衍生出一个新的一个问题，就是在一些高峰时段的话，不同的用户之间可能会出现一个相互的这样一个影响我这边我这个带宽是固定的，是吧？机器的带宽是固定的，那我A 用户他用多一点的话呢，B 用户他肯定就会用的少一点另外就是磁盘的这些 I/O 的话，是吧，都是有限的这样一些资源，在这个高峰的时候非常容易出现这样一个抢占。然后另外一个呢，就是我没有办法去做这样一个定向的这样一个扩容，我只能一扩的话，我只能所有的整个集群我全部进行这样去扩，是吧？我不能说我 A 用户的这个资源利用率高，我就全部我就单定向的给 A 用户去扩。然后后续这一扩出来的这个资源的话，只有 A 用户他可以用得到。这在一个共享的一个集群里面的话，其实就没有办法做到。对，所以我们就在云上的话，我们就衍生出了第三种这种混合式的这样一个部署，是吧？因为老板的话，通常他不想做这个选择题，是吧？既要又要还要，是不是？这个需求很简单，你怎么实现我不管，是不是？所以呢，就我们第三种这个混合式的这种部署方式呢，就做到了这个资源的这个利用率很高，然后可以非常细力度的进行一个资源的隔离，
就好，我可以以一个租户的这样一个 namespace 为维度去给它去限制，也可以在这一个机器层面去给这一个用户进行一个限制，是吧？这个力度是可大可小，是吧？然后呢，我如果某一个用户他的这一个量上来了，可以单独给他去做这样一个扩容，总体这样一个成本的话呢，它也可以降得很低，因为你不用的时候，我可以给另外一个用户去用，是吧？这个资源这个这个利用一高的话，这个成本自然而然就会降下来。但是它这个也会有一个劣势啊，劣势就是我们因为要做到这样一种效果的话，就需要很多的一些周边的配套设施好像监控端运营端，还有对应的一些调度资源的调度等等的这些事情，其实对整一个研发团队的这样一个要求的话，可能会比较高一些。对，然后我们这一次的这个分享的话，就主要就是讲这个混合式到底我们在云上可以怎么样去做，对，分享一下相关的这样一些经验。OK。首先，第一个就是，那我们既然要做这个事情啊，那为什么我们会选择 Pulsar 来做这样一个事情，而不是选择其他的这样一些队列来做呢？因为Pulsar 这一块的话，就是如果要满足上述的这一些要求的话，其实基本上不需要做特别大的一个改动，其它天然的话，基本上就支持了这样一些特性，是吧？首先第一个是那个资源的这一个利用率。对吧？Pulsar 里面呢，它一个集群里面，它可以分很多很多的租户，是吧？它会有一个 tenant 这样一个租户的这样一个概念，是吧？然后一个租户下面呢，又可以分很多很多的 namespace，然后一个 namespace 下面呢，又可以分很多很多的 topic，所以在它分了很多层级，每一层级其实都可以进行这样一个资源的这样一个隔离，是吧？然后它总体又支持这样一个超大规模的这样一个集群，就普通的一些常见的一些消息队列好像一些 Rabbit 啊等等这些消息队列，它可能支持个几万的这样一个 topic 的话，已经非常非常不得了。就它总体的这个总体这个集群，它就不能够承载特别大的一个规模。但是这个 Pulsar 的话呢，它天然它就可以支持至少是10万、几十万起步的这样一个 topic 或者一个 partition 数。这块就我们对它的改造基本上就等于零，对吧？然后第二个的话呢，就是刚才我所说的，它有不同的级别，它有租户 namespace，还有 topic，所以呢，它可以非常在应用层面，它就可以做到这个资源的一个限制最大的一个消息发送速率最大一个消息的一个消费速率等等，是吧？然后你存储的这个磁盘可以占用多少呀？这些限制，这些资源的限制，它都可以在这一个 namespace，还有 topic 或者 broker 级别可以做得到，是吧？然后另外的话呢，我可以通过它现有应用层面的一些能力，可以达到一个进程跟机器级别的这样一个资源隔离。就我可以让某个namespace 只在一个机器上，是吧？或这样子的一个资源的这样一个隔离。然后第三个的话呢，就是它可以支持一个独立扩容。这个我们也会在后面去做这样一个介绍，OK，然后我们下面来看一下，就是这个 Pulsar 它总体的这样一个架构，架构的话，就我们去掉那个生产跟消费者的话，其实整个 Pulsar 它可以分为两层，一层的话是 broker，broker 的话，它是无状态的，是我们所有的这个生产一个消费者都要连到不同的这个 broker 上面去进行这样一个生产的一个消费。但这个 broker 它不存储这个数据，它只是类似于一个接入层，还有一个逻辑层，然后它所有的这个数据它会写入到下面这一层的 booking 里面，每一个 booking 它都是有状态的，是吧？它会保存对应的这些数据。OK。然后我这一次的这个扩缩容跟这个资源隔离的话呢，会分别从这个 broker 的这样一个扩缩容跟资源隔离，还有这个 bookie 的扩缩容跟资源隔离这两块来讲。OK，然后我们先来看一下 broker 这一块的一个扩缩容。在讲这个 broker 扩缩容之前呢，我们先看一下，就它扩缩容它到底是要怎么去做？因为扩缩容无非就是topic 上面的这个流量已经比较多了嘛，是吧？然后一个 broker 它承载不过来，那我们先看一下，就是这个 topic 跟这个 broker 之间这个关系它是怎么样去建立的，是吧？首先，就我们这个元数据里面，我们并不会直接保存这个 topic 跟
这个 broker 的一个绑定关系，就好像我 topic 一到底是落在哪个 broker， 我们不是这样子去保存的，我们是保存了一个 bundle 跟这个 broker 之间的一个关系，然后这个 topic 跟这个 bundle 它是怎么样建立起一个关系呢？就 bundle 的话，它其实就是一个一致性哈希的一个哈希环上面的节点，是吧？不同的 bundle 就是这个哈希环上的这个节点，然后呢，这个 topic。通过它这个 topic 的名字进行一个哈希，然后散列到这个一致性哈希环上面去，它顺时针去找，然后就可以找到它这个 topic 到底归属于哪一个 bundle， 是吧？然后呢，这个 bundle 它会与这个 broker 又建立起一个关系，这个关系其实就是会根据当前这个情况下，当前这个状况下，是吧？哪一个 broker 它的这个负载最低，然后它这个 bundle 就会跟这个 broker 进行一个绑定。然后他们之间这个绑定关系呢会写入到 ZK 里面去，然后 ZK 里面呢它只需要保存非常少量的这些 bundle 的这些数据，它不需要，假设我有100万的这样一个 topic 的话，可能我只有几千或者10000个这样的一个 bundle， 是吧？那我这个元数据其实就可以下降一两个数量级，这样子的话呢，我们就不需要保存特别大的这样一个元数据量，对，然后那我们就来回顾一下嘛，就这个 topic 先跟这个 bundle 建立起关系，这个关系的话我们是不需要保存的，保存任何元数据的，是吧？直接通过一致性哈希我们可以算出来，然后 bundle 跟 broker 之间的关系我们是会保存到元数据里面，就保存到 ZK 里面，是吧？这是总体的这样一个关系建立的一个过程。然后这个过程是怎么发起的呢？就是我们SDK 我们这样一个 client， 是吧？我们这个 client 它会把所有的这个 broker 地址都写进去，它可能只会写部分 broker 的地址，或者写一个服务发现的这样一个地址，然后它通过一个 lookup 的这样一个请求，然后来找到这个 topic 到底要落在哪一个 broker 上，然后呢这个客户端再跟这个 broker 建立起这样一个连接，然后后续再跟这个 broker 进行一个通信，它是这样子的一个过程既然我们知道了它的这样一个关系的话呢，就我们后续我们就知道要怎么样来扩容了嘛，是吧？ OK， 那它是怎么样去做这样一个扩容呢？首先第一点就是我们要扩容呢，肯定要先加一个 broker 的节点嘛，是吧？加了一个 broker 节点之后呢，我们怎么样把这个 topic 给它挪过去，是吧？那我们挪这个 topic 的时候会不会涉及到一些数据的迁移啊，会不会要很久其实是不会的。整一个 topic 的一个迁移的话，我们有两种方式，一种是 speed， 一种是 unload。 speed 的话呢，就是把已有的这一个 bundle 一分为二，是吧？把它切开然后呢有一部分的这个 topic 就会去到新的这个 bundle 上面去，然后这个新的 bundle 再跟一个负载比较低的这个 broker 进行绑定，是吧？然后这一部分topic 就迁移过去了。另外一种方式呢是 unload， 就是我对现有的假设我 broker A 上面，是吧，这个负载现在很高，然后我就对某一个 bundle 进行一个 unload 之后呢，这个 bundle 就解除跟我这个 broker A 的一个绑定关系了，它就会重新去选择一个负载比较低的一个 broker， 然后进行绑定，再把它的元数据更新一下。就整个过程其实唯一的开销就是会跟 ZK 那边有一次交互，就是我把这个元数据进行这样一个更换一个切换总体的这样一个耗时是很短的然后呢我只要做到了这样一个元数据更改之后，那后续我的这个客户端再过来 lookup 的时候，他就知道我要去新的这样一个 broker 上面这个时候就完成了这个 topic 的这样一个关系的一个转移，对吧？这个就是我们一个扩容的这样一个过程，也就是说这个扩容其实它是没有任何的状态的，我直接往上面加节点，然后进行 speed 或者 unload 就 OK 了，是吧？这是一个应用层面的这样一个扩容，就是说我们可以在物理机，也可以在虚拟机，或者什么样的一个环境下都可以去做这样一个扩容。那另外一种方式呢，就是我们可以做这样资源的这样一个隔离。因为我们刚才也看到嘛，因为我只是扩容了，但是我的 topic 大家可能都会共享这样一个 broker， 是吧？你的 topic 跟我的 topic 都在一个 broker 上，那我占的带宽多，那你占的带宽就会少一点。那
这个 broker 这一块它怎么样实现这样一个资源的一个隔离呢？资源隔离的话，它也有这个应用层的这样一个资源的一个隔离，还有一个非应用层的一个资源隔离。我们先讲一下这个应用层它怎么样实现这样一个资源隔离啊？就应用层资源隔离的话，就是 Pulsar 它自己自身它就已经支持了，就我们直接用就好了，是吧？通常我们在一些非容器的环境，然后有某一些用户他的流量突然之间上来了，或者说某一些用户他这个流量非常大，有这样一个流量倾斜的时候，我们通常就会用这种方式。这种方式它是怎么做呢？假设我现在有一二三四四个 broker，这四个 broker 的话呢，它上面都在跑这些 namespace，然后现在 namespace 一这个租户的这个 topic 是吧？这个流量突然之间就上来了，我为了让它不要影响到 namespace 二跟 namespace 三，这个时候我们可以设置一个namespace 的这样一个隔离策略，是吧？通过这一个 namespace policy，然后我们就可以把namespace 一，隔离到broker 一、broker 二、broker 三，然后 namespace 二跟 namespace 三，然后可以继续用之前的这个 broker 四，因为它们流量都不大，是吧？可以达到这样一种效果。但通常就是我们会先扩几个节点，是吧？然后扩了几个节点之后，然后把这个用户的这个 namespace，然后隔离到这个新的节点去，然后老的用户还继续使用老的这些 broker 的这样一个节点，然后不会就让他们之间的这一个这个流量不会相互进行这样一个影响，这样子的话呢，就可以达到这样一个应用层面资源隔离的效果。那它这个隔离它是怎么做到的呢？就其实也是刚才那个 lookup 过程当中去做，因为 lookup 过程的话会触发一个 topic 跟 bundle 的一个绑定，然后 bundle 会跟 broker 进行一个绑定，所以它在 lookup 的时候，它就会过滤掉，如果设置了这样一个隔离策略它就会过滤掉那些其他的那些 broker 节点，它只会分配这些隔离的这些节点给到这个namespace 一，就 namespace 一就不会被分配到broker 四上面去，就后续就直接就隔离起来了，对吧？这样做的一个好处就是可以在这个应用层面就也可以做到这样一个效果。但如果有人可能会说，哎，那我如果有一些比较毛刺的这种流量，那这种影响的话要怎么做呢？这种的话，其实我们可以通过这个 broker 层面的这样一个限流，就我们可以把一些我们只限制这一个最大一个生产的一个 QPS 或者一个流量数是吧？超过的话，一些毛刺的话，我给你过滤掉，从而保证整一个集群的这样一个稳定，是吧？这是在一个应用层面实现的这样一个资源隔离。那除了这个应用层面的这个资源隔离的话呢，其实我们还可以使用一些外部引擎来实现这样一个资源的一个隔离。就好像我们现在会用一些比较常见的，例如 K8s 呀这些东西来做，因为我们知道这个 broker 它是没有状态的嘛，它所有的这些元数据全部保存在这个 JK 里面。那既然无状态的话，我们直接就可以扔到 pod 里面去跑就可以了，是吧？这个资源不够，我们就再新起一个 pod，然后如果流量下去了，我们就把之前那个 pod 给它干掉，是吧？这充分的就可以利用起来这个数组机的这样一个资源。是吧？然后另外就是我们还可以借助这个 port 的那个 request 跟 limit 的这些参数设置，可以去限制我某一个 broker 上我只能用多少的 CPU 跟内存，是吧？然后我再把你其他的，那我再通过这个namespace 的那个隔离的那个 policy，是吧？把你的这个 namespace 限定到这几个 port 上面来，是吧？然后这几个 port 的这个 CPU 跟那个内存到底是多少，是吧？我就可以完完全全的给你限制起来，因为 broker 的话，它也不需要用到 IO，它除了打一些日志之外，它也没有 IO 相关的这一些操作，所以放到这个 pod 里面去的话，跑起来非常非常的合适，是吧？然后调度起来也会很方便。那刚才就上面我们说的这种应用层面的这种隔离的话，我们还需要去做好很多的一些监控啊、告警啊，然后调度啊等等这些事情。然后，但是如果我们放到这个直接放到 K8s 这个容器环境里面去跑的话呢，那我们就可以直接借助于 K8s 它自身的这样一个调度能力，然后就可以完成一整个这个扩充容的这样一个过程。这是但是在这个容器环境的话，我们需要注意的有两个问题。
第一个问题就是，我们的客户端它是需要跟这个 broker 直接建立连接的，因为它 lookup 完之后，它知道了我这个 topic 到底会落在哪一个broker 上，是吧？这个时候它就会跟这个 broker 建立连接，所以呢，我们需要让这个 pod 直接可以跟外界进行一个通信，所以通常会用一个 host pod 加一个 stateful set 这些方式，然后直接把这个broker 给它暴露出去啊，然后让对外面的这个 client 可以跟它进行这样一个通信。第二个事情就是一个部署形态嘛，就我的这个 broker，可以用刚才就我们上面所说应用层的这种隔离方式，是吧？他们都共享同一个 zookeeper，因为这个 broker 它会有 zookeeper，它可以共享一个 zookeeper，但是通过隔离策略，让不同的 namespace 落在不同的这个 pod 上面去，然后实现这样一个pod 层面的这样一个隔离。但是还有一种方式就是说，我连 zk 这一块我都已经给它隔离开来，就我每个用户进来，我都给他起一套全新的 broker，然后还有对应的一个 zk，是吧？这样子的话，可能这个 pod 的数量会多一点。这个总体的话，就其实要看用户使用的这样一个场景。就如果我的一个 topic 数或会特别多，我对这个 zk 的这个依赖非常严重，是吧？那我这个时候我肯定会直接会做到一个 zk 级别的这样一个隔离，是吧？然后如果你这个量其实并不大，是吧？那这个时候大家可以去共享共存的话，那这个 zk 的话其实也可以共享。这个其实也是要根据一个业务的一个场景啊，来看这样一个部署的这样一个形态。OK。刚才说了就都是扩容嘛，是吧？那扩完容之后，那我这个洪峰可能过去了，是吧？我可能这个大促也过去了，我这些机器可能都现在都闲置下来，我每台机器的这个量可能这个资源利用率其实都很低了。这个时候我们就要去做这样一个缩容。那刚才我说的这个 broker 它是没有状态的嘛，是吧？没有状态的，那要缩容的话，其实我直接把这个 broker 给它关掉，关掉完之后，然后在它的 topic 自动就转移到其他的这个 broker 上面去了，是吧？那这个时候其实就已经实现了这样一个缩容，但其实还是不能这么简单粗暴就一把缩的这种方式去做这个事情。就我们在这个缩容的时候呢，就最好就先评估一下现有的这样一个资源量，还有这个 topic 的流向，就现有的这个资源的话，能不能够保证就是缩完容之后还是可以正常的去跑。然后另外一个呢，就我不太建议，就是直接把整个 broker 就给它 Q 掉了，shut down 掉，然后就完了。因为broker 它如果 crash 掉的话，它会有它整所有落在这个 broker 上面的 topic，它都会重新 look up，然后去找它新的一个 broker 提供服务的 broker 嘛，对吧？那这个时候的话，其实就会有，如果你直接把整个 broker 给它关掉的话，就会有短时间内会有一个大高并发的这样一个对 JK 的一个请求，这可能就会比较危险一点，所以通常我们不太建议就是直接就把它 shutdown 掉，是吧？通常会以 namespace 为单位，逐个逐个的去给它 unload，把这些 bundle 全部跟这个 broker 的关系给它解除掉，然后让它重新去到新的其他的这些 broker 上面去。对，通常会以这种方式，然后最后再把整个 broker 进行这样一个 shutdown。OK。刚才我们讲的就是这个 broker 这一块的一个扩缩容嘛，那现在我们就来看一下就是这个 bookie 这一块的一个伸缩。我们先看一下这个 broker 跟 bookie 之间的这个关系是怎么样的。这个 broker 的话，它会把这些数据写到这个 bookie 上这个节点上面来，然后会有三个比较关键的参数，一个是 ansible size，一个是 chrome size，还有一个是 acorm size。那这三个参数是有什么的 什么意义呢？然后我们以右边这个图为例啊，就是ansible size 就是说我一共会有四个节点，是吧？这个 ansible size 就是四，是吧？然后我每次会写三个节点，这个 acorm size 就会是三。然后呢，这三个节点里面只有两个它 acc 成功了，是吧？我就认为它是写成功了。这个时候这个 acorm size 它就是二，也就是四三二这样一种方式，对吧？这个 welcome size 它主要其实就是我们的副本数，是吧？只要过半写入成功了，我就认为它成功。这是 broker 跟这个 bookie 之间的这样一个写入的这样一个关系。OK，然后我们来
看一下，那既然已经我们已经知道了这样一个写入关系啊，那如果我扩了一个节点，它会怎么办，是吧？我扩了一个节点会对这个 broker 造成什么样的一个影响？首先我们先看看右边吧，右边这个二吧。假设我现在我是写三个节点，是吧？我写三个节点，两个 egg 我就认为它成功，是吧？其实，在元数据里面的话呢，它会保存起来，就是我当前在写哪几个节点。假设我现在有一二三三个节点我在写，那它在这个元数据里面，它会把一到三的这个 ID 全部给它记下来。然后还会有一个起始的，entry ID，就是说我从第几个 entry 开始往这里写。那如果是刚才那种六个节点的话，我在里面选了这三个节点来写，然后我是从我一开始写的话，我肯定会是从零开始嘛，是吧？所以节点在变化之前，它的这个元数据它会就是 bucket 一到 bucket 三的 ID，然后还有一个零的这样一个 entry ID。然后如果变化之后呢？变化之后，就我假设我的这个一号节点我挂掉了，是吧？我挂掉了，那这个时候我 broker 就没有三个节点可写了。他这个时候他就会再找其他的这个节点补进来，然后让 broker 达到这样三个副本的这样一个状态，是吧？他可能就会把四号节点给它挪进来。这个时候元数据呢，它就会改变了，它就会在里面再加一条，从 bookie 二到 bookie 四的 ID 写进来。然后后面这个101是什么意思呢？就我们假设前面我们是写了100条数据，从零写到100，是吧？然后呢，第101条数据的时候，101这个 entry ID 不是101这个 entry ID 的时候，是吧？它就发生了这样一个切换，它这个时候就会写到这三个新的节点上面，这个时候它就会有一个起始的这个 ID。那后续这为什么要记这个东西呢？是吧？记这个东西有什么用？就后续我们来读的时候，如果我们读的那个 entry ID 如果是零到101的话，那它就会从bookie 一到三这三个节点里面去读。当它读的这个 entry ID 超过了100。等大于等于这样101的时候，它就会从 bookie 二三四这几个节点里面去读，那其实我们看到了这样一个元数据的变化的时候，其实我们已经感觉到，其实这个扩缩容的话，好像说它有状态也是有状态，好像说它特别重的状态的话，其实这些状态它全部都保存在这个 JK 里面去，是吧？然后再回来看到我们左边这个元数据的这样一个结构。这个就是刚才说的这样一个 metadata，是他们因为整个 bookkeeper 里面它也用了这个 putbuf 这样一个序列化的这样一个框架，是吧？这个就是它整个 portal 的一个文件。刚才我们所说的这个 bookie ID 会存到这个 sigma 里面的这个 ansible member 这一个属性里面，然后这个 entry 的这个 ID 会保存在这个 first entry 的这个字段里面啊。它就是通过这样一个元在 JK 里面把这个元数据进行一个变更，来告诉这个后续这个读的这些节点，我的这个 bookie 到底会用哪几个？那我这样子，我这个时候我扩了一个节点，或者说我下线了一个节点，对这个 broker 的一个影响是什么呢？是吧？读的话，会有一点小影响。假设我读零到101的这个这个 entry，这个时候它有可能第一次的时候，它可能会去 bookie 一上面去读bookie 一这个时候可能已经挂掉了，或者说它这个数据已经读不到了，没写成功，这个时候它会从 bookie 二上面再读一次，是吧？这从 bookie 二上面再读一次，就其实就会有两次读的话，可能会有一些性能上的这样一些损耗，但是很快它就会把这个 bookie 一给它熔断掉。因为你这个节点已下线了，我读了第一次我没读到，我直接把你熔断掉了，是吧？我就根本就不会再从你这里面再去读，就后续很快它就会恢复。然后对整个写入的话呢，也是没有什么样一个影响，因为我一号节点下线了之后，我可以继续往二三四上面写，我唯一的一个延迟可能就是我在这个 JK 里面对这个元数据进行修改的这样一个时延，我
只要把 JK 里面的这个元数据修改成功之后，我 broker 还又可以继续的去写，就不会有任何的一个影响。OK，所以就我们在其实在这个应用层面，就 Pulsar 它天然已经支持了这样一个扩缩容，是吧？我扩一个节点，那就扩一个节点或者缩一个节点，我只是一个元数据的这样一个变更而已，是吧？好，然后还有一个问题就是。那我的这个，我一二三本身有三副本嘛，我零到101的这些 entry，我以前有三副本的，我现在只剩下两个副本了，是吧？因为挂了一个节点。那这个时候，如果我们在 bookkeeper 里面我开的这个 auto recovery 的话呢，它会自动的从二号节点跟三号节点里面去把之前零到101的这些数据复制一份到一个新的节点，我们假设它就是五号节点，对吧？它会逐步的去把它。进行一个恢复，最后恢复完之后就会变成当时 bookie 一号节点上面的那个数据，可能就会转到那个五号节点上面去。那二三五又会形成一个三副本，就是零到101的三副本。这个其实就看有没有开这个 auto recovery 是吧？你开的话，它就会自动保证你的这些数据总是会有三副本如果你不开的话呢？那它也有两个副本，你也可以继续去读，是吧？这个是没有任何的一个关系的。这个就是一个 bookie 这一块一个动态伸缩，是吧？就我们非常如果要伸的话，是吧？直接往上面加个节点就完了。然后如果要缩的话，就直接执行一个下线的命令，然后让它这个节点下线就好了。对这个 bookie 这一块是不会有特别大的一个影响。然后就是这个一个隔离嘛。是吧？刚才虽然只是扩缩容，但是大家因为不同的 broker 还是会去共用这一些bookie 的这个集群，那也会出现就是大家大家相互抢占资源的这种情况。我们还是以这样一个刚才的那个为例啊，我下右边这个图下面这里其实它就是一个共享这样一个集群，一二三四五六，是吧？然后这个时候呢，我们假设我 namespace 一的这个流量特别高，我想把这个 namespace 一给它，隔离起来，是吧？这个时候我们可以怎么做呢？我们先评估一下，就是 namespace 这几个 broker 它，写入到底是这个 Chrome 的这个节点数到底是432的写入呢，还是543的这样一个写入呢，还是多少的这样一个写入呢，是吧？我先评估一下，有多少的一个节点数，它需要多少节点数。然后呢，我们可以设置这样一个 bookie 的这样一个亲和性组，然后就可以让这个 broker 只会去写这几个 bookie。就我们设置完之后，可能 namespace 一它就只会写 bookie 一二三，然后其他的 namespace 就继续写这个四五六。这样的话呢，就会达到这个数据的就这样一个节点的一个临时隔离，是吧？这个节点就临时隔离出去了。我这个时候我可能。可以直接也加几个节点，是吧？加几个节点进来之后，然后我就再把这个 namespace 一隔离到新增的这几个节点上面来。这样子的话，也可以达到一个瞬间的这样一个隔离。然后这个隔离的话呢，它并不是说它只会在这几个节点上面去跑，有可能你的 bookie 一二三可能突然之间挂掉了，是吧？那我如果这个时候我还是限定死的话，那可能你的那几个 broker 可能用不了了，因为它写不下来了。所以我们Pulsar 里面它除了这个 primary 的这个组的话，它还有一个 secondary 这样一个组。也就是说，当你的这个我首选的这样一个组如果已经不满足我写入了这个条件的时候，我还可以去这个 secondary 的这样一个组里面去选择这样一个节点，就避免就出现某几个。机器挂掉之后，它就写不了了，这种情况，是吧？然后就是一个资源回收的这样一个步骤啊，因为刚才是把这个资源隔离删去了嘛，回收怎么回收呢？回收的话其实有两种方式啊，一种方式就是最简单粗暴的，就是我直接把这个节点啊，先把这些先把这些隔离先给它解除了。解除了之后呢，然后我就把这几个节点给它下线掉，下线掉之后，然后 auto recovery，逐步下线嘛，逐步下线的话，auto recovery 它就会自动把这个副本全部复制到别的一些节点上面去，最后这个机器就给销毁，是吧？
那这种的方式的话就比较快，但是会有一个数据的一个迁移。然后另外还有一种方式的话呢，就是我就等待之前的那些老的数据被消费完，因为消费完之后，它会这些数据它会就会都会删掉嘛，是吧？消费完之后，最后这几台机器上面就已经没有任何的一个数据了，我就把这个机器全部隔离完之后，是吧？它就不会新的这个 namespace 落上来，它就只会去读read only 嘛，它是 read only 的这样一个状态，它只会去读完之后，最后消费完数据都没有了，那这些节点就自然而然就可以去下线掉，就给关掉了，是吧？因为也不会存在这样一个数据的一个迁移，这其实都是有好几种的这种方式去做但是我们在下线这些节点之前，我们先要评估一下，就是我们写的这个节点数是不是满足我的这个这的这样一个 Chrome 的这个节点数，是吧？我如果是432，是吧？那你这个只剩下两个节点了，那肯定就写不进去了，是吧？OK，这个就是一个资源回收这一块的这样一个步骤，然后我们现在一个未来的一个展望，就是我们首先第一个就是 serverless 化，这个也不算是未来展望了啊，serverless 化现在其实就已经基本上已经支持了，然后因为现在是一个共享的，还有一个大规模的这样一个集群嘛，是吧？所以元数据这一块我们正在做这样一个去 JK 的这样一个方式，就避免这样一个 JK 瓶颈，然后另外的话，我们现在在支持一个单集群，几百万的一个 partition 或者上千万的一个 partition，这一块的话，我们也做了很多的这样一些个优化。就后续这一块，如果有兴趣的话，可以，如果大家对 Parser 这块有兴趣，可以加我的这个微信的话，还有这个邮箱，我们可以去交流一下，是吧？然后这个时间问题啊，今天我的这个分享就先到这儿，好，谢谢。